他是北齐战神，率500士卒击退敌军10万。他因容貌俊美，被敌军将领误认为是女子，不予交战。后戴上狰狞面具上阵杀敌，却因功高震主被皇帝赐死。他就是兰陵王高长恭。高长恭本名高肃，族名高孝冠，字长恭，渤海郡条县人，今河北省景县，北齐宗室名将，与潘安、宋玉、魏阶并称为中国古代4大美男。4大美男的还有另外的一个版本，就是将宋玉换成嵇康。兰陵王高长恭因容貌和战功卓著，经常出现在现代的电视剧中。祖父高欢，东魏权臣北齐王朝奠基人，祖父和父亲都是在他叔叔高阳建立北齐政权之后追封的。北齐这个王朝寿命极短，就只有28年而已，包括建国的高阳和之后的都是奇葩，还都残暴无比。这也是北齐只有短短28年的原因之一。我们来看看这位美男子兰陵王高长恭。高长恭生母不详，其早年的为官之路远没有其他兄弟走得深，到公元559年才开始出任地方官。公元前560年，高殷即位，被封为兰陵王，后来升至并州刺史，到孝昭帝高演即位之时才被重用。看看这几年就换了3个皇帝了，这一家子看着就不像好人呢。公元前563年，武成帝高瞻和庆2年，北周大将杨忠与突厥合攻北齐，10万大军将北齐洛阳重重围困。要是洛阳被攻下，北齐说不定就在这次战役中被灭掉。武成帝都要急死了，我这才当了几年皇帝啊，这咋办呀？有没有人来救救我大齐？此时洛阳守军已是弹尽粮绝，再没有援军的话，定是要破城人亡。就在这危急关头，只看一人手持利刃，头戴一狰狞面具，如恶鬼一般，率领500士卒在北周军队之中拼杀。这北周的军队竟也拦不住他。这头戴面具的将军在北周军队之中杀出一条血路来。此时的洛阳守军已是惊弓之鸟，看见此般情景，也是被吓得不轻。面具将军杀到洛阳城下，守军也不敢开门呀。万一是北周军队的诡计，如果开门之后北周杀进，就要全完蛋了。这面具将军摘下面具，放进一张秀俊的脸映入眼前，正是兰陵王高长恭。守军一看是兰陵王，亦是士气大增，便随兰陵王一同杀向北周军阵之中。北周军队被杀得丢盔弃甲，据史书所载，丢营去寨，自邙山至谷水，30里中军资器械弥漫川泽，可见北周军队之狼狈。高长恭面容俊俏秀丽，帅是帅了，但对带兵打仗的将军来说还是太缺杀气了。要是不戴面具上战场，被敌军看见，怕不是哈哈大笑，没有一丝丝的威慑力。上阵杀敌，容貌不说丑吧，最好是能让别人看见你的脸就被吓到的最好。古时候的面具还是较为吓人的，都为古神怪兽之类。兰陵王如此的高颜值，可能是因为混血，他是鲜卑族和汉族的混血。而且父亲高成的颜值也是相当高，有传说称他母亲可能是个尼姑。看来高成的容貌已经到了尼姑可以为之破戒的地步。高长恭在此战中威名大振，兰陵王入阵曲就是为了歌颂他而创作的。和庆3年年末，高长恭被任命为尚书令。公元571年，武平2年升任太尉。在武平2年3月，北周宇文宪渡过黄河，攻取了北齐右丞相胡律光新筑的5座城池。高长恭与胡律光联合反攻，夺回敲鼓、白谷等地。武平3年8月，任命为大司马。武平4年4月，任太保。因前后战功卓著，被封为巨鹿郡公等。也是因为战功卓著，功高震主，且军队威望也很高，使得后主高维心存猜忌。这高维在即位之后重用佞臣，朝政被小人所把持，将各种和他有关系的宫女、宦官等加官进爵，达到开府级别的就有1000人之多。宫女、宦官等常年被压迫，这一下子就被升官了，就站起来了，而且大都什么都不懂，都不会。被压迫了那么久，升官的第一件事就是报仇，且对自己的下人只会比以前的主子更狠，将北齐搞得民不聊生。高纬性情懦弱，别人多看他几眼便会发怒。虽然爱好文学，但语言迟钝，不喜与朝士见面，只见自己的世人和爱宠。就算是大臣汇报工作之时，也是低头说个大概。每次有什么天灾人祸，都在宫中祈福消灾，可见此等昏庸，用我们现在的说法就是巨婴。
残暴程度比起他前面的没那么狠，但是昏庸程度却比前面更甚，极其无能。高纬的母亲胡太后也因为怕高长恭夺了自己儿子的皇帝位置，就以高纬的名义赐给高长恭一个妃子，赐给妃子就是为了刺杀他。这妃子国色天香，极其漂亮，使尽手段，高长恭却不为所动，最后竟然将这名刺客感化了。这名妃子还将胡皇后的计划告诉给了高长恭，胡太后知计划败露，便要将这名妃子召回杀害。高长恭将这名妃子保了下来，因此事，高长恭爱上了这名妃子，收她为妾，可能就是始于颜值，忠于人品吧。由此，高纬对高长恭说：“入阵太深，实力悔无所及。”意思就是你深入敌阵中，万一出了什么问题怎么办？高长恭回说：“家事亲切，不觉遂然。”意思是国家的事就是我的家事，战场上不想这个乱七八糟的。高纬一听，我的家事，那我这个皇帝算什么？这高纬本来心里都有问题，在家胡思乱想，那不就完蛋了？高长恭后来也意识到了，虽然做了些挽救措施，如收受贿赂，但还是遭不住被猜忌。后来有人给他提意见说，再让你领兵挂帅，你就装病不去了。高长恭说：“我自从幼时生过一场大病，后来再也没生过大病。”高纬眼里，高长恭功高震主该杀，全不记他功劳是如何来的。公元573年，武平4年，高纬派使者赐毒酒给高长恭，兰陵王高长恭饮鸩而死。兰陵王墓在今天的磁县城南5公里处。1920年，当地的村民在修公路的时候，碰巧挖出了兰陵王高祖碑，碑刻其故甲皇越右师右卫公兰陵中武王碑。兰陵王死后，有许多的民间传说，如洛阳救主、智杀贼将、巧退周兵等等。高长恭死后，北齐也进入了死亡倒计时。公元575年，高平6年，齐地6州发生重大洪灾，同时北周派兵逼近洛城。高纬派人将黄河之上的浮桥烧毁，又派右丞相高阿那公抵御北周军队。武平7年冬月，北周趁高纬在祁连池狩猎之时进攻晋州，齐军大败，高纬直接抛下军队，自己先跑了。高纬后来跑到青州后，被北周将领尉迟纲抓获，送到北周皇帝宇文邕面前。宇文邕将高纬封为温国公，最后被诬告和益州刺史穆提婆谋反，被赐死数十人。北齐最后一位皇帝死。北齐短短28年出了6位皇帝，且都没有超过40岁都死了。若不是当年兰陵王高长恭在洛阳挡住北周军队，北齐怕不是在当年就亡了。高长恭为北齐鞠躬尽瘁，多次为北齐挡住北周来犯之敌，治军公亲细事，爱护将士，从未持功而骄，待人谦和，被巨婴皇帝猜忌而赐死。高长恭之所以出现在我们眼中，有的是爆火的电视剧，更多的是游戏中兰陵王。那么大家对兰陵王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想了解更多记得点个关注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